如果说过去10年是葡萄牙、西班牙、马耳他成为全球中产布局欧洲身份的黄金窗口，那么接下来的5到7年，极有可能是下一个黑马逆袭的主战场。一个生活成本只有西欧的1半甚至1/3，却能够让你享受到地中海气候、海景、山景、慢生活和国际化的圈层。一个已经拿到北约牌照、欧盟候选国身份，并且得到欧盟官方钦点2030年入盟的国家。嗨，大家好，我是独立离岸顾问Sean，关注我，让你全球都有人。提到欧洲生活，大家第一反应不是英国的高冷，就是法国的浪漫，或者希腊的海岛度假。说到数字游民，十有八九想到葡萄牙、西班牙、克罗地亚。但是如果我今天不说，你可能一辈子都想不到，真正懂行的远程工作者，这2年悄悄把目光已经投向了欧洲这么一个被严重低估、低调到像开挂一样的宝藏国家——阿尔巴尼亚。因为在这里，你能够以东南亚的生活成本过上欧洲的生活方式。你可以带你的狗，带上你的笔电，带着自由职业者的身份，合法居留，安静生活，拥有属于自己的欧洲基地。这边不仅是移民，更是换一种生活剧本。为什么说它是宝藏呢？你先想象一下这样的场景：你早上在亚得里亚海边喝着咖啡敲代码，中午10几块钱吃一顿海鲜大餐，下午沿着海岸走走拍拍照，晚上回到首都蒂拉纳市中心喝杯小酒。这就是欧洲版的马来西亚。舒服不卷，性价比逆天。在欧洲物价飞天的今天，它居然可以便宜到离谱。而且作为欧盟成员候选国里边达标程度最高的国家之一，阿尔巴尼亚极有可能在2030正式入盟。现在的阿尔巴尼亚还能够做到低成本、低门槛、低竞争，未来很有可能随着入盟而瞬间消失。在涨价前夜抄底和涨价之后追涨，那体验可是完全不一样的。很多朋友问我，Sean，阿尔巴尼亚到底值不值得去？那里的生活到底爽还是坑？数字游民签证是不是智商税？别急，接下来我会让你看懂为什么越来越多欧美远程工作者开始迁徙到这里并扎根生活，又应该如何布局这个身份下的红利呢？话不多说 ，Let's get into it。阿尔巴尼亚到底是什么样的国家？今年我有人肉探索阿尔巴尼亚。在阿尔巴尼亚的前2集视频当中，我有重点分享首都蒂拉纳和海港城市都拉斯的亲身体验。如果要用一句话来形容阿尔巴尼亚给人的第一感受，那就是生活被治愈了。其实除了首都圈的2大城市，阿尔巴尼亚的风光不是那种一张明信片够看1年的，而是值得你每天睁眼都想去体验的新鲜感。我相信大家对欧洲的第一印象，要么是瑞士的阿尔卑斯，要么是法国的普罗旺斯，还有就是古罗马文明当中的斯巴达克斯。而在阿尔巴尼亚，不仅有阿尔卑斯，还有普罗旺斯，更有斯巴达克斯。在阿尔巴尼亚北部有阿尔卑斯山的南支山脉，湖泊、山谷、森林一个都不缺，周末背个包就可以直接开启徒步或者山野探索模式。位于阿尔巴尼亚中部的贝拉特，橄榄树、葡萄园、石砌小屋和蜿蜒小路，当傍晚时分的光线和老城区红瓦白墙相得益彰时，再加上晴朗温润的地中海气候，就让那儿非常具有普罗旺斯风情。而阿尔巴尼亚人被普遍认为是古代伊利里亚人的直接后裔，而斯巴达克斯常被描述为伊利里亚人反抗罗马帝国的自由战士。至今也是阿尔巴尼亚文化中与斯堪德培并列的民族英雄。说完阿尔巴尼亚的山川、城市和民族英雄，我们回到柴米油盐酱醋茶，聊聊生活成本这个现实考量。因为很多人听到欧洲生活，脑袋里边自动就会冒出贵、很贵、非常贵。但阿尔巴尼亚不一样，当地生活成本比西欧普遍低50%到70%。在首都蒂拉纳，一套不错的一居室公寓月租只要200到400美金，一人除房租外，一个月的平均全部生活开支也就500到800美金。什么意思？就是在伦敦、巴黎、阿姆斯特丹1个月的房租，在阿尔巴尼亚够你享受2个月高品质慢生活，天天有海有山有咖啡的好日子。省下来的钱拿来做什么？
旅行，吃点好的，提升生活品质，而不是交房租交到怀疑人生。而如果你考虑在这儿安家，还有一点是值得提前了解的。外国人可以在阿尔巴尼亚自由购买公寓和商业物业，当然农业用地和部分靠近边境的土地是有限制的。看到这里，我想很多观众朋友们会担心当地的安全问题吧？我可以非常明确地告诉你，阿尔巴尼亚比你想象的安全得多。蒂拉纳治安良好，外国人社区氛围轻松，当地人普遍热情友好，乐于帮助。Reddit 网站上有旅居者评价得非常形象 ：Albania is criminally underrated。风景绝美，物价感人，当地人好到不像话。当然，它不像瑞士那么全程自动化、高效服务，也不像德国一样基础设施精确到秒。但正因为这里没有那么卷，没有那么商业化，对很多数字游民而言，反而更松弛、更真实。说到基础设施方面，也给大家打个安心针。放心，阿尔巴尼亚不是那种原始村落，网络覆盖是不错的，远程办公也完全没有问题。首都和海岸城市联合办公空间、咖啡厅是多到选不过来的。国际航线目前也在不断的增加中，交通不断改善，该有的配套都在完善中。更难得的是，这里已经悄悄聚集了一批抱团取暖的国际远程工作者。来自西欧、北美、澳洲等地的数字游民，已经有数万人用脚投票到这里长期居住。你一定不会觉得孤单，也不用担心文化隔离感。语言方面，因为旅游业是支柱产业，当地年轻人的英文真的是好到离谱，生活落地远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困难。虽然官方语言是阿尔巴尼亚语，但在首都圈、旅游区和远程工作社区，英文的普及度相当的高，年轻人和服务业人员几乎能够流利的交流，只是在办理政府文件时，可能需要翻译为阿语的版本。总体来说，沟通障碍远比你想象的要少得多。综合来说，阿尔巴尼亚就是那种来了3天就想住3个月，住了3个月还想续1年，住了1年就不想走的地方。如果说欧洲有一个国家能够让你以东南亚式的花销体验地中海式的生活，那它一定就是阿尔巴尼亚。数字游民签证是什么？适合什么人？既然生活这一关过了，那么下一个关键问题自然来了：如何合法住下来？有没有身份路径？能不能从短期旅居升级为长期居留，甚至永居护照？答案是有，而且比你想象的更友好、更划算。阿尔巴尼亚早在2022年就悄悄修改了外国人法，推出了一个很有意思的长期签证机制，名字叫做独特许可 （Unique Permit for Digital Mobile Workers）。这个名字听起来像是魔法师才能申请的证书，但核心逻辑其实非常的简单粗暴。阿尔巴尼亚欢迎全球远程工作者来这里生活、消费、带动经济。只要你的收入来自阿尔巴尼亚以外，你就可以申请这个身份。这个签证有多香？简单说，它就是给你一条从旅居到长居到永居到入籍的通路，而且门槛极其的接地气。首先发放一般为1年，然后可以连续续签，连续5年。也就是说，你可以通过这单一的身份在阿尔巴尼亚合法生活最长5年。重点来了，只要你在当地连续合法居住满5年，就可以申请永久居留了。拿到永居，再继续住一段时间，通常是2年左右，你就可以走入籍程序了。稳妥的话，7年左右搞定阿尔巴尼亚护照，正式成为欧洲这个潜力股国家的公民。现在回头想想，阿尔巴尼亚目标2023年加入欧盟，如果你今天开始布局，等你拿到护照那年，搞不好就是欧盟护照到手。这不就是人生开挂的剧本吗？签证办理流程、周期和大致费用。既然这条路径看着还不错，那到底怎么申请？会不会像爱沙尼亚、瑞典、克罗地亚这些国家那样，资料厚到当枕头，收入门槛堪比天堂的阶梯呢？阿尔巴尼亚数字游民签证 Unique Permit 只需要你满足以下5个条件：一、远程合同，必须受雇于非阿尔巴尼亚公司，提交雇佣合同、服务合同或者客户合同，证明远程工作的属性。2、收入证明，虽然官方最低要求未完全统一，但是大多数来源显示目前约$9800每年，约合月收入$820，作为参考。3、健康保险，提供国际健康保险，至少覆盖您在阿尔巴尼亚的停留期。4、住宿证明，在阿尔巴尼亚的住宿证明，比如说租赁合同或者房产证书等等。5、无犯罪证明，过去5年有效的无犯罪证明即可。这里最大的亮点是这个资金门槛，
远程工作年收入约$9800即可，相当于月入$820就能够移居欧洲。全球很多国家的数字游民签证动不动就要求月入3000、4000甚至$5000以上，阿尔巴尼亚这个门槛可以说是矮子里边的将军。阿尔巴尼亚在申请流程上也比北欧还极简，全球大多数国家的数字游民签证都要你递材料、等审批、跑大使馆，来来回回折腾好几轮。而阿尔巴尼亚目前已经采取了全程线上申请的模式，无需面试，无需当地雇主担保，你只需要准备好材料，直接上传即可。法律规定审批时间最长约12周，我们接触过的实际案例中，有申请人2周内就获批了。获批后，系统会发送电子签证文件，不需要邮寄各种纸质版的材料，入境时出示该签证即可。整个过程丝滑高效。对远程工作者、自雇人士和自由职业者而言，这无疑是全球最友好的欧洲长期居留签证。值得注意的是，这个签证对收入和资金证明的要求虽然非常的友好，但并非完全免审。在实际申请中，移民局往往会要求提供过去6到12个月的银行流水或收入记录，以证明你的远程工作收入稳定，足以覆盖生活开支，并不是要求你提前1年存钱，而是希望看到持续性的收入来源。所以最好提前几个月规划好资金的走向和账户结构，避免到时候临时补材料被拖延签证获批。材料支持的语言通常是英文或者经认证的阿尔巴尼亚语翻译件，总体流程比西欧国家的同类型签证要宽松得多。而且只要每年住满183天，连续5年后就直接进入了永居申请阶段，永居到手，继续稳定居住，一共7年左右的时间，入籍就顺理成章。如果你有家庭，这条路更是有意义，因为阿尔巴尼亚允许你携带家属一起申请，配偶、孩子都能够合法居留，生活、上学不存在只有你本人能待在欧洲，家属只能隔岸相望的悲剧。与热门数字游民国家对比，说到这里，很多人心里已经有杆秤了。阿尔巴尼亚听上去确实性价比炸裂，但为了避免只听优点上头，我们必须把它放在全球其他数字游民签证的横向对比中，来看看到底哪一款才适合你。我们先从欧洲体系里边最热门的西班牙和葡萄牙说起。这2个国家的数字游民签证确实是身份质量天花板级别的存在，生活环境成熟，国际化程度高，欧盟福利可期待，吸引力不用我多说，但现实也很骨感。西班牙的非盈利签证需要你月入至少$2800，葡萄牙的第8更夸张，直接把被动收入拉到$3480，而且还要满足持续收入，证明你不会占用本地的就业机会。能走这条路的人当然是有的，但对于远程工作者而言，这一门槛一刀就已经截掉了80%的申请者。更重要的是，这2国虽然5年可以申请永居，10年可以入籍，但政策的变化是很迅速的，而且周期相对较长，监管严格，一不小心踩到雷，你就得从头开始。再看爱沙尼亚，作为全球第1个发明数字游民签证的国家，它的路线偏精英化，要求递签前6个月每个月的收入至少$4500，而且最多只能待2年，不能转永居，入籍更是天方夜谭。它更像是体验式旅居产品，对想长期扎根欧洲的人来说并不长远。如果把视角放回亚洲，泰国 DTV 看起来门槛很低，一次给你5年入境资格，听上去很美，但细则一看你就懂。每次只能待180天，还必须要离境来续命。想长期居住的人会被折腾到怀疑人生，更别提不能开银行账户，不能真正融入当地居民的生活体系。马来西亚的数字游民签证则属于替代性的方案，门槛不高，旅居体验不错，但最多也就2年，不能通往永居和入籍。想走到底，还得绕回第2家园等其他路径来延长居住时间。下面我给你看一个对比表，我相信你几秒钟的时间就能够看出不同数字游民签证的差别所在。你会发现阿尔巴尼亚的核心优势非常鲜明，门槛低，周期快，可走到底，能带家人，未来欧盟价值有潜在爆发力。用一句话来概括就是，别人给你旅居体验，阿尔巴尼亚给你人生跃升通道。风险与注意事项，说实话，看到这里很多人都会冒出同一句潜台词，不对劲啊，这未免也太香了吧，会不会有什么坑？我是没有看到的。其实任何项目都有2面性，能不能做，适不适合做，永远不只看能赚多少，也要看代价是什么。第一个我必须认真讲的，那就是税务问题。
阿尔巴尼亚的税制倒是不坑，但是你必须搞懂规则再上车。简单说，如果你一年在当地居留超过183天，你就很可能被认定为阿尔巴尼亚税务居民，需要就全球收入在阿尔巴尼亚进行缴税。但阿国的税制比西欧那确实温柔太多，尤其是对于远程工作者，可以说是先给你糖，再慢慢消化。IT 专业的数字游民第一年是完全免所得税的，直接让你无痛试运行，续签后才会进入累进税制。且收入低于508欧元，仍然是0%的个人所得税。这个门槛对于很多远程工作者来说是相当人性化的。虽然你本身收入不算很高，这税反而比你本国还低。但如果你的收入相当的可观，税务规划敏感度非常高，那你就需要提前和专业人士设计好居留天数以及税务身份的策略，否则享受生活享受到最后变成被动纳税，那就得不偿失了。总结一句话，阿尔巴尼亚的税不是坑，但有盲目操作的人会把这些优点给玩成缺点。第二个现实挑战是语言和长期融入问题。拿短期居留，语言不是硬性卡点，但5年永居后的7年入籍是需要阿尔巴尼亚语言能力的，这是很多人容易忽略的地方。阿尔巴尼亚语不像是英语系或者拉丁语系那么容易上手，发音、词汇都相当有门槛。有人会问，那是不是意味着我7年后没办法入籍？那倒不至于，但确实意味着你得愿意投入一些时间和耐心做语言准备。在文化适应上，阿尔巴尼亚毕竟不是巴黎、马德里这样的国际大都会，生活节奏慢，行政效率有时不算得势精准，你的心态可要跟上这种东南欧风。除此之外，如果你把阿尔巴尼亚当成立即享受欧盟成熟福利的替代品，那你肯定也会失望。至少在正式加入欧盟前，它的公共医疗、教育、金融体系并不等同于西欧发达国家的水平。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正在升值前的潜力股，而不是已经涨停的蓝筹股。选择它是选择提前上车，而不是买现成的舒适。所以冷静看完缺点，再来一句实话：阿尔巴尼亚不是完美无缺的天堂国家。但正因为它处在发展曲线中段，才让低门槛换长期收益成为可能。这条路不是给想立即享受顶配福利的人走的，而是给那些有战略目光、愿意提前布局第二身份的人给准备的。总结：数字游民签证性价比之王。走到这里，你应该已经很清楚地感受到，阿尔巴尼亚不是那种靠营销吹出来的新热点，而是真正具备长期价值、生活舒适度高、门槛友好、还带上升通道的欧洲潜力股。如果说过去10年是葡萄牙、西班牙、马耳他成为全球中产布局欧洲身份的黄金窗口，那么接下来的5到7年，阿尔巴尼亚极有可能是下一个黑马逆袭的主战场。一个生活成本只有西欧的1半甚至1/3，却能够让你享受到地中海气候、海景、山景、慢生活和国际化的圈层。一个已经拿到北约牌照、欧盟候选国身份，并且得到欧盟官方钦点2030年入盟的国家，每月只需要证明817欧元的收入，签证费不到50欧元，生活成本却比西欧低1半以上。你可以在蒂拉纳的咖啡馆里办公，也能在爱奥尼亚海边远程开会。阿尔巴尼亚政府鼓励远程工作，并允许申请者长期居留，自由出入欧洲。对想在欧洲生活但又不想烧钱的数字游民来说，这真的就是性价比之王。当然，任何机会都是有周期的。当一个国家还没有完全被全球中产和移民市场盯上，才是布局成本最低、政策最宽松、获批最容易的阶段。如果说过去10年是葡萄牙、西班牙的黄金时代，那么接下来5到7年就是阿尔巴尼亚的窗口期。在政策未收紧前，现在布局就是抄底。当然，除了数字游民办理的方式，我们在此前推出的视频内容中也介绍过，通过买房在当地获得居留权、永居甚至入籍的机会，也欢迎联系我们了解，为你打开准欧盟身份的新世界。OK， 如果您还想了解更多关于阿尔巴尼亚身份方面的内容，提前备份一个准欧盟身份，或者您对其他国家或者地区的身份感兴趣，欢迎大家在留言评论区分享，我们将根据大家的留言进一步制作相关视频内容。如果您想尽快在当地开启生活和项目的实地考察第一步，也欢迎咨询我们，我们期待和您一起开启新世界。顺手牵羊，一个最懂企业家跨境配置的频道，我是笑，我们下期见，拜拜。